其实我们现在讲结构式隆鼻，也会同时提到功能性的隆鼻。那这两件事情，其实在鼻整形医师不会有太大的差别。我们在做要求呼吸道的通畅度的时候，通常会考量几个重要的结构，第一个是鼻中隔，第二个是外围的鼻甲。我们有一个问题叫鼻甲肥厚，进到鼻孔去看到外侧的地方会有肿起来的一块面膜。那有些人大，有些人小，那个部位就是鼻甲。那鼻甲又分上中下，我们一般会塞住鼻道的，就是在下鼻甲。更细致一点，我们会考虑到内鼻孔的通气。那这些部位都可以用不同技巧去矫正，例如说鼻中隔的弯曲，我们就会调整软骨的弯曲程度，或者是将本来不是那么稳的地基把它做好。那鼻甲过度肥厚的话，我们就会用电烧或者是切除的方式去减少。